红心虽然已经淡出娱乐圈，但是因为老公张大峰的原因还是受到很多关注，两人相差差不多十岁，但是大眼气质美女红心平时保养的却相当好。当一家三口一起时，除了超高颜值，他们和很多普通家庭一样温馨又有爱。老公张大峰一身低调黑色西装，绅士儒雅，女儿则是一身粉色公主裙加丸子头，可爱又俏皮。47岁红星和女儿一样扎起了半丸子头，这款公主式的半丸子头和亮亮红唇搭配非常符合红星的优雅气质，穿一件黑色拼接镂空的公主裙，搭配银色高跟鞋，个性又时髦。虽然是大张大峰十岁的姐弟恋，但是红星不论是穿衣搭配还是身材颜值的保养，和张大峰合适，真看不出年龄差，而且两人每次被拍到都是非常恩爱的感觉。47岁红星穿一条宝蓝色连衣裙，点缀民族风的白色几何印花和流苏，搭配小白鞋和白色框架的墨镜，轻收腰款式轻松勾勒完美曲线，与穿着牛仔外套的张大峰一起，蓝色情侣装搭配的满满小清新，短款小皮衣搭配印花裙则更显气质一点，和张丹峰十指相扣，不就是普通情侣一样吗？经典驼色大衣搭配黑色内搭，这样大气欧美霸的搭配非常适合红心的大气气质，而且红心的皮肤非常白皙，保持的紧致又有光泽，对比来说本来就不容易显老的张丹峰皮肤反而差了一个度。两人出席活动时，红心衣深不规则设计的白色公主裙不仅秀出修长美腿，还格外带着不对称的美感，蓬起的蕾丝裙摆和领口的斜肩设计格外显得像个小姑娘。衷心祝福你们一定要好好幸福下去呀。